爸，你能不能去房间里？有点吵。我能有什么办法？我也不想咳啊。那你把钱给我，我去帮你买药。没钱。行，我用我的钱给你买。咳嗽还不出去买药，看我的吧！爸，我药给你泡好了，快喝吧。早这样多好啊！我休息一会儿。爸，千万别咳嗽。哎呦我的妈！司马，你这买的什么药啊？泻药啊，这样你一咳嗽就会响啦，时间久了你就不会想咳嗽了。轻点咳。哎呀，又来了！来，快吃吧。怎么都是菜呀？不吃了。那你想吃什么？我要吃烤串。烤串，我也想吃，可是实力它不允许啊。那这样可以了吗？可以，你等着。吃吧，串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不是刚才的菜吗？你就说这是不是串吧？那我不吃了，我吃我的西瓜。哎呀，还有西瓜，给我切一块呗。骗了我的钱还想吃我的西瓜，看我怎么整你吧。行，没问题。嘿，这西瓜这么红，肯定甜。爸，给。我就吃这个呀，这也太……你就说这是不是西瓜吧？脑瓜子够嗡嗡的吧？爸，你干嘛？快把零食还给我！你天天就知道吃，地板脏了也不知道洗一下。你自己打不洗。我要出去一下，你把剁椒鱼头做好，再把地拖好就还给你，不然回来你就死定了。他是真狗啊！看我的吧！嘿，我去！再下锅30分钟。OK， 搞定。这也太香了，我尝一口。我去，吃关了，不好，爸要回来了。上！怎么还没做好？鱼头做好了吗？早就做好了。好像还不错的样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四毛，这就是你给我做的剁椒鱼头啊？对呀，剁了的香蕉和芋头不就是剁椒芋头吗？敢耍我？不好。爸，东西这么臭你也吃啊？啥也不懂，臭豆腐闻着臭，吃着可香了。那我也吃一个。没你的份。我就要吃。四毛，这是我下午面试要穿的衣服，陆航在找你算账，不准偷吃我的臭豆腐。哎呀，真臭啊！我去，吃关了，赶紧洗洗豆腐。这也不臭啊！有了，我的无敌香干脚终于派上用场了。哎呀，这味道！下午还要去面试，衣服不知道能不能干，看看去。四毛，这臭豆腐怎么有股臭脚丫的味道？好吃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这口味也太准了！哒哒哒哒哒。四毛，你去拿下快递。这么热，我可不去，我要和我的小谢谢玩。我给你变一个魔术，你去拿下。就你还变魔术，我来瞧瞧。来吧。那你可看好了，这是个玉米。怎么样，服不服？有两下子，我去拿，看你变我的小谢谢。我只想给你洗个澡。
螃蟹吃着不香吗？牙干嘛？爸，给你买的衣服到了，找我的小蟹蟹玩去了。怎么跑出来了？还变颜色了！我去！哎呀，大蟹8块啊！爸，这是你看的。这可不关我的事。别！啊！四毛天天整我，今天让我来整整你。嘿嘿，哎呦我的妈！四毛，你快过来一下！哎呦我的妈！咬死我！爸，原来是你呀！跟你开玩笑呢。爸，开这种玩笑有风险，居然敢吓唬我，看我的吧！OK， 搞定。四毛你！爸，快擦擦脸，可别着凉了。四毛！哎呀，这红屁股真好看！爸，别出走，我跟你闹着玩呢。哎呀，好烫！我去，赶紧吸一下水。四毛，你真是一天都不消停啊！我不小心的，又没吃的，我饿了喝水充饥还不行吗？这样，我出去买菜回来做饺子馅，你在家和饺子皮，我们包饺子吃。和就和。哎呀，水放多了，好像还是不太行。放个大点的锅继续。哎，水又整多了。我去，好像面粉又放多了。Later. 嘿嘿，终于和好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像和多了。四毛，面和好了吗？和好了。那我们马上包饺子吃了。没纸了，你去拿包纸过来。新抽纸来，好的，面拿来，我们弄饺子皮包饺子肉。马上来。四毛，你是啥一年都吃饺子呀？不拿，你说还有一个，哎呦我的妈！我就不吃了，我看都看饱了。四毛，快吃吧。今天可是特殊的日子，我去上班啦。四毛，我回来啦。爸，当你看到这张纸条的时候，我已经走了。以前的你，不管多忙，都会挤出时间带我出去玩耍，去草坪上奔跑。那时的我很开心，但是最近你好像不爱带我出门了，所以我选择离开。没有我的日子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哦。哎，四毛，爸，四毛，你误会我了，先跟爸回家去，走。四毛，最近不是不想带你出门，是因为你每次一出门就到处乱撞乱窜的，还会乱点东西吃。我怕你感染寄生虫，所以才没带你出去。不过我已经给你买了驱虫药了，用完以后再出去。摸狗的时候突然打它一下。哼。